PPE, personal protective equipment. What is personal protective equipment? 昨天在视频里面提到一个，捐赠 PPE 的这么一个缩写。我们今天专门去找来说一下什么叫 PPE。是叫做个体防护设备 ，personal protective equipment, commonly refers to as PPE, is equipment worn to minimize exposure to hazards that cause serious workplace injuries and illnesses. 就通常是指那些穿戴在身上，然后呢，为什么要穿戴在身上？是当你在一个有危险或者有疾病的环境下，你穿上这个就能够让人体暴露于那个危险的风险降到最低，就是一种防护装置。Personal protective equipment may include items such as gloves, safety glasses, 护目镜 and shoes.甚至还有 earplugs 耳塞也是，因为如果你是在一个噪音特别大的，比如说很 noisy 的地方，对，比如说你的电焊工人啊，和甚至有的在车间里面那些工人特别吵，这时如果你不戴上一个耳塞的话，你的耳朵很快就会出问题。All muffs, hard hats, 就那种安全帽，在建工地上施工的那种建筑工地上，工人是不是都戴那个？因为万一我骑自行车时候要戴。对，你的对，还有 respirators 呼吸机、呼吸器，其实就是呼吸面罩 ，or coveralls, vests and full body suits， 防护服啊这些东西，有的是防护背心啊什么的。像比如说，游泳池里面不是有那种救生员对吧？他们是坐在一个大梯子上，然后在池子边上。一直看着，对，有没有人出问题？那些人他身上应该是穿着那个 vest， 因为他随时要跳下去救人的，对不对？所以说 PPE 随时会从那个梯子上直接跳下去。对，真的出危险的时候，他就甚至直接跳下去。所以 PPE 不单单是那点儿什么，就是最近这次因为 coronavirus 出现了，对，为大家所熟知的好多工作场所都是需要 PPE 的，对吧？对。那个像比如那个 vest 还要说一点，对，就是我去我那块儿，我去一个游泳池那块游泳的时候，我经常看见有一个人在站在一个梯子上，还是坐在一个梯子，坐在一个梯子上，是的，OK， 回来，This is， 然后就看着我们，对 ，PPE，OK，Peace。